你们两人的角色都走到了极致化。我不反对家庭之间的互帮互助，但这种互帮互助一定是停留在病痛、灾难，类似于像房子有多大、有多小、房贷这种生活成本，一定是自己的家庭自己承担。一个男人就应该承担自己的家庭生活负担。他既然知道自己老婆要在家带孩子，那他在生这个孩子之前就应该考虑到他可能生活的收入要骤减，那是你哥哥自己应该承担的家庭责任。即便说你要帮他去承担，也只是一次或两次，而不是每个月去承担。你这样做一天两天三天四天一年，他会感激你，你嫂子也会感激你。但是如果长此以往下去，这种所谓的帮助变成了他的固定收入，他不会感谢你，倒觉得有点理所当然。即便是刚才那个电话里面当中，我分明听得出哥哥的潜台词就是，你有什么资格来干涉我妹妹对于我的资助。我认为他说这句话有底气，但他不应该说的这么理所当然，因为做哥哥的不应该拖累妹妹。不管将来你跟不跟他结婚，如果你再跟另外一个男人结婚，我告诉你，你没有资格让一个即将跟你走入婚姻殿堂的人一定要去承担你家庭生活的成本。是结婚之后啊，结婚之前不算，你的钱是你的钱，他的钱是他的钱。但如果你们结婚之后，无论你们收入的彼此平衡的多寡不同，都是共同财产，你无权要求一个男人一定要去承担你的家庭成本。如果他愿意，你可以赞美他；如果他不愿意，你不可以要求他。而他呢，暂且不说他不够这个身份去跟别人讨钱，如果你要是真的爱他，即便你反对他哥哥徒增他的家庭负担，那你也应该更多的去承担你们俩之间的生活开支，更不应该向他要钱去做生意。你明明知道到目前为止这个女生倔强的一定要给哥哥钱，她依然在每天做很多很多的兼职。如果你爱她，你就会委屈着自己去替她分担，但你却还问她要钱去做生意。我有一点是特别不认同你的，在你们没有结婚之前，即便两个男人都不能做一个女人的寄生虫，但如果要做寄生虫，他哥哥比你有资格做，因为他们有十几年的感情，你没有。我也没有，我也一直在工作呀。你也在工作，但问题是，如果你要是真的爱他，他每天做那么多的兼职，你好歹得有份工作。你有工作吗？为什么你是无业呢？一个堂堂的男人，你如果要真分担，就不应该让他每天过得那么辛苦。如果你不愿意，请你走开，就这样。